觉凉凉的，哦，很舒服哎，哦，感觉好像变年轻了呢。是不是很好用吧？皮肤都会这样 QQ 的。按摩一下。哎呦，博士，亮亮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要问你们。刚刚慢人啲喐同射神。慢人啲喐同射神。没错。慢人啲喐同射神，喐同就是浴室，射神我们之前教过，洗澡的意思，所以慢人啲喐同射神就是谁在浴室洗澡，一起练习一遍。慢人啲喐同射神，慢人啲喐同射神。都好。不是我，也不是我。那奇怪了，为什么浴桶的地板都是水啊？害我刚刚滑了一跤，很痛哎。那个地板是我不小心弄湿的啦。亮亮，原来是你！哎呦，对不起嘛，人家刚刚是在做实验。做什么实验要把浴桶的地板弄得那么多水啊？我就是抱了一桶水，然后在那边闻水有没有味道，然后不小心就全部都是水了。哎呦，水又不是温泉。那温泉为什么臭臭的？我不知道哎。不是。博士，什么事？我们刚刚是在讨论为什么温泉臭臭的，是不是因为很多人泡过，所以很臭啊？不是的啦，你们说的应该是硫磺泉的硫磺味，它的味道啊本来就有点臭臭的哦。欢迎光临。老板娘，我工作压力太大，医生说我血液循环不好，有什么汤适合我的啊？有的，老板，我们这里的碳酸泉非常适合您哦，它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来，再适合您不过了。很好，这里请。老板娘，有什么适合我泡的汤吗？你是？我是。有，我们这儿有适合您的演艺人员汤哦。这个汤叫做硫磺泉，又称皮肤之汤，它可以软化角质层，可以止痒、排毒，对于皮肤的美容啊，非常的好。来，这个给您。哦，皮肤保养真的很重要哎，谢谢老板。这里请。我跟你说，我看到那个模特儿了啦！大家常常闻到温泉会臭臭的，是因为那是属于硫磺泉的硫磺味，虽然不太好闻，但是如果用来泡汤的话，可以帮助我们的新陈代谢，皮肤也会变好哦。像是阳明山有很多的温泉都是属于硫磺泉，那就会闻到硫磺味啦。原来如此。那我们还在等什么？今天就去阳明山泡温泉。让我准备毛巾。不行啊！我们3个要一起行动。今天晚上我有事，所以我们改天再去。我们3个，1、2，可爱妹3个，3个，走了，耶！不是哎呦，那我自己留在浴桶射神，我泡澡，我撒花瓣，点蜡烛，